跟我的新宠物们好好相处一下，所以我决定把它抓出来。但是请看它的牙齿，它的哈梅隆基在那里，有蠢蠢欲动，蠢蠢的欲动。好了，我来抓抓看。有猫保险，有猫帮我买东西。它是自己的宠物呢，你还怕？你错掉。哎呀，它会跌倒啦！其实还好，它蛮温驯的。好可爱哦！成功了吗？快成功了，快成功了！它爬到手上了，不想要爬去另外一手了，是啊。啊，它又回来了啦！它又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有看到它眼睛吗？眼睛啊，上面它走得很轻，你看它眼睛在上面，一颗而已，两颗，小小的，哦，是不是？那在跟你说哈喽，你要不要碰？你们要不要挑战？这毛毛暖暖的，我摸了，摸起来很像雪卷的触感。好吧，你进去吧。有很饿的感觉。是不会，是不会。啊，进去吧。其实它还蛮温柔的。好 ，OK， 它下去了。狮子。人家说妞爸也要挑战抓蝎子。我每次挑战你这样。爸爸，我们现在再夹一次虫虫给猫猫。嗯，反正几天中了还没吃。里面都是蜘蛛丝，蟑螂跑到它的前面，它会不会被吃掉呢？它一只脚先踩着它，因为昆虫在捕食的时候会有一种舒压感。到底谁会先动呢？你看，它其实已经碰到它了。之前喂那小蟑螂，他们都要找很久才找得到。但换这大只的，他们好像比较容易找到。小毛是在跟他拍拍肩膀说：“哎，不要再装死了。”还是在摸摸他的背说：“哎，我的晚餐，你来啦。”就这样，他们已经僵持了三分钟。我们来帮助他们一下。两次没有动静，我觉得他们都会互相测试一下。他知道蜘蛛在旁边，他就先夹死一下都不动，然后蜘蛛也在伪装，也都不动，等他先动。这就是人家说敌不动我不动，到底最后谁先动呢？哟，这只蟑螂很聪明啊，完全都不动的。蟑螂扑过去了，他把它盖住了，应该是咬住它的。看看它怎么盖住，我们完全看不到它。蟑螂到底现在怎么了？哇，它把它捞到它嘴巴里面了。哎呦，你来看。你看蟑螂已经被它捞进去了，看它可能还移动过来。蟑螂在那边呢，我还没吃。嗯，我准备把蟑螂找过来。
对啊，在这里。现在蜘蛛那边两个又在对峙，蟑螂在蜘蛛面前，蟑螂傻傻的前进了，即将被蜘蛛给吃了。哎，蜘蛛抓住了。哎，蜘蛛的攻击方式好妙，是用前脚先把它压着，让它不要动。蟑螂就会觉得说，我被抓住了，我也不能动，就像鬼抓人一样，我碰到你它就不能动一样。结果现在两个就处于不动的状态。蜘蛛膨胀起来了，我发现蜘蛛它准备攻击的时候就整个会撑起来。它没有要吃它，它要走掉了吗？蟑螂好像知道呈现假死状态，蜘蛛就不会攻击了。蜘蛛成功了，你们还会想要看我挑战蝎子吗？想的话，再想办法留言。蝎子的水都是泥土哎，他自己进去洗澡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